男友会漏电，发誓之让你能听见小雨动听的歌声。他首歌感染我的泪。男孩对我说，说我是一个小偷。哎，唱起来。给你们见识下我们的日常搞怪时刻，看到周围的人恒恒想先吃两口，拖了半天装作没有发生。恒恒有点困了，顺手抓起娃娃，他又拿起了一个，被人看到尴尬的笑了。恒恒又拿起小花，他开始耍起来了。十多分钟过去了，恒恒的梦想应该是做个剑客。